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廖文强，今天要为大家介绍我新专辑《活着是对命运最好的反抗》当中的这一首，我跟吴汶芳所合唱的《左右》。那这一首歌呢，是我跟吴汶芳，然后还有胖丁，我们三个人合写的作品。这首歌是一个很清新的都会的温暖情歌。那其实像这样子的温暖的情歌，在我之前的作品里面是从来没有发生过的。那我很开心能够跟他们有这个机会合作，我们一起写出了这样一首非常有趣的男女对唱情歌。然后现在应该很快就可以在 KTV 唱得到咯。然后大家进 KTV 的时候，不要忘记点这一首歌，希望你们会喜欢我跟汶芳所合唱的《左右》。